信老师那支巨大的2B 铅笔，让我们在最近1个月里变得异常繁忙。第一期旅居沙龙后，后台上百条私信找到我们，有北京1万平4合院的业主，也有贵州某3县文化博物馆，还有安徽、江苏等地的邀请。云南更不用说，东南西北4个方向都有人希望我们去看看。旅居云南4个字，让云南正在变为一个巨大的试验场，到处都充满了情绪张力。政府希望打造出样板，企业也嗅到了低迷经济下的难得商机。只不过，我们更关心的是，在这个过程中，各方参与者有没有寻找到真正的章法？他们被压力和热情裹挟着往前走，在不自觉中试错，或许对，或许又是一次败笔。因此，架不住许多地方的热情，在对方有明确诉求的前提下，我们选择去10几个村子看了看。我们发现，在短暂的风潮过去后，越来越多的地方管理者变得更加冷静，更清楚地认识到实操中的难点与痛点。个别曾经流传广远的案例和企业，也正在被一步步祛魅，所有事都逃不开规律。比如根基不牢，就走不了多远；比如步子迈大了，容易扯着蛋；比如有些村子只适合旅游或老老实实发展产业，而不适合旅居。云南肯定是适合旅居的，只是现在更需要的是怎么把小事做对，比如把房子建好，把服务做好。朱姐来自于深圳，2年前在 H 村住了下来，但她千挑万选的村子却成了她的伤心地。她发现房子漏风漏雨，屋顶跟墙之间的洞可以大到老鼠在里面自由行走，尤其是冬天冷到没法睡觉，人在2楼走，掉下来的灰会落在菜上和水杯里。下雨更是满院泥水，屋里也漏水。还有停水停电，1年的时间总电闸烧了3次。停水情况虽有所缓解，但在他的记忆里有大概半年以内每天都停水。还有照明问题，从他入住到现在，屋子以外长期漆黑一片，夜晚出门遛狗必须得打射电筒。简单的医疗也缺席，村子离城大约20分钟内车程，但却没有简单的医务所。2年下来，他前前后后光给房子修修补补就自掏了10几万。他之所以还不走，是因为真喜欢这个村子，但现在已萌生去意。他的另外3位邻居还投诉旅居运营公司对他们的诸多诉求反应迟缓，甚至毫无反应。曾经被精美视频吸引过来的第一批高质量客户已流失不少。所以，无论是万达模式还是飞镖模式，旅居运营公司恐怕最应该做的是当一个好物业。在云南乡村旅居的大画卷中，乡村 CEO 这个群体的真实生活形态和细节被宏大叙事方式所遮掩。何伟是去年云南某地州乡村 CEO 培训班中唯一一位还在这个岗位上的人，其他同学都因各种原因辞职。有知情的朋友说，其中一个重要因素是薪酬与工作量极度不匹配，他们的月薪通常在1000多元。若不是本村土生土长且有深厚家乡情怀的年轻人，是很难坚持下去的。何伟之所以还在做，很大一部分原因是他在城里有自己的公司，至少生计不成问题，而且也追求发展乡村带来的成就感。他去过日本学习，收获是农村还是要以农业产业为主，文旅项目是锦上添花，1、2、3产要融合发展，因为只有产业才能连农带农，真正能让农民持续挣钱的还是农业，做文旅不是农民擅长的事。这样的割裂感，在我们去的不少村子都清晰可见。C 村是一个少数民族特色村，有某姐这个网络大 IP， 村子的产业生态链也较成熟，无论是自榨菜油，还是生态猪肉、羊肉和多肉，都能在直播间里迅速一售而空。村里已有不少村民跟着他创业，但即便如此，他也头痛。1到农忙时期，大家就关了店，忙着种烟草去了，游客来了没地方吃饭。他期待能有专业的人或公司来统一规划运营，提供稳定的服务。单靠村民还是有很大随机性，他们天然还是以农耕为第一要务。渴望出圈和发展旅居的焦灼感弥漫在每个村子的上空，哪怕是红色旅游文化村，但红色文化很难成为吸引游客或旅居客的流量入口，不是每个地方都能诞生跟着团长打县城这样的意外之作。在一个区位极佳的村子里，随处可见红色文化，恨不能每一个角落都彰显红色，但颇有为了文化而文化之感。当地或许得想好，到底是做给谁看和谁用。我们认为，有一种叫云南的生活里，红色文化一定不会是卖点，而是民族文化和在地文化。除了这些，还有一个老问题仍普遍存在，那就是没想好怎么运营，就先行规划、设计和建造。这样做可能带来的恶果，就是大量形成没什么人来的自我感动式项目。我们还是希望做一些提醒，无论怎样做，要和村子本身有结合点。完全架空的文化难以引起共鸣，一定要有在地性，但同时也要考虑普适性。年轻人并非不喜欢传统民俗的东西，而是不喜欢一看就很 low 的土味设计和不假思索的生搬硬套。
还有就是能不能从政府层面做一个当地的旅居地图，让更多想来云南避暑或避寒的人可以一键搜索。总之，我们希望在新的发展主题下，政府和企业可以在更大的空间里变得成熟，而不是在新的地点去重蹈覆辙。重资产投入或许不合时宜，但云南的旅居依然有无数微创新机会。